试探，你的指尖敲着心跳鼓点，微微的一眼停留唇边，暧昧极限，配合你拉着这条小手腕掠过腰，太火热的力道，太暧昧的前调，眼神情侣嘴角，呼吸许巍，许巍，你来干什么？许巍，你晚上脸色真的很难看，你没事吧？我能有什么事？只不过看见讨厌的人，生理反应吧。告诉我，你到底吃的什么药？和你有什么关系？告诉我。你打探别人隐私的习惯什么时候能改一改？不要让我越来越讨厌。许巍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玩玩而已，你当真了？玩玩？你对我的感情就是玩玩？和海王玩游戏多有意思呀！请你自重，不要让我越来越反感。离开。许巍，我知道你说的都是气话，你到底为什么拒我千里之外？对不起，我不想让你知道更残酷的真相。哭了啊！有什么事儿就跟姑姑说，别憋在心里。是不是阿玉欺负你了？不是阿玉哥哥，就是那个许巍，他快把阿玉哥哥的魂都勾走了。他俩是姐弟，关系自然要亲近一些。什么姐弟啊？又没有血缘关系。微微是个懂事的孩子，他不会干扰你们的。姑姑，你知道我最大的愿望就是嫁给阿玉哥哥。为了能够配得上他，我出国留学深造；为了能让他喜欢我，我变了很多很多的样子。可他现在看都不看我一眼。你说，你说我该怎么办，姑姑？莎莎，姑姑知道你是很真心的喜欢阿玉的，但他现在只是比较抵触联姻，对你并没有反感呀。以前我可以等，我相信他总有一天会喜欢上我。可是许巍的出现让我非常没有安全感，我感觉我快要失去阿玉哥哥了。不会的，不会的啊，姑姑一定会帮你达成所愿啊。我就知道，姑姑最疼我了。好了好了，来，趁热喝了。阿玉那个孩子性格向来执拗，我担心婚礼的事儿。他们的婚礼要提上日程，你去安排吧。我看了一下，下个月18号日子不错。下个月，时间仓促了点，不过是得让他尽快实现了。爸爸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会尽快找到赵一斌的。我也保证许巍不会再接近赵一斌，但是，你能不伤害许巍吗？你最好能解决，别逼我亲自动手。那爸爸，我能见见妈妈吗？等解决之后，
我已经好几年都没有。回来再说。邱氏集团，他们也在调查赵一鸣。那还查不查？查。邱氏集团背后的水很深呢，查起来没那么容易。那也得查。行，一有赵一鸣的消息，我第一时间通知你。徐薇，我刚认识你的时候，你的一切都是那么健康盎然，充满生机。以后无论我们是不是在一起，我都希望你能像这些花儿一样重新绽放，健康快乐，一切幸福。我已经跟你说过很多遍，如果你再继续纠缠下去，我只能找警察，请你离开。你究竟梦到了什么，让你这么痛苦？
咱们